大家好，我是郭德纲。夜总会啊，咱们要接着营业了哈。天也不早了，人也不少了，鸡也不叫了，狗也不咬了，咱们得干点正事了，咱们得开始聊天了。有人说聊天是正事吗？那当然了啊，聊聊天嘛，开阔眼界，长长见识，知道自己不知道的事儿，这不挺好吗？昨天这个我们一个说相声的朋友啊聊天，他说这个我呀碰见某某某了，这某某某啊也是说相声的，他聊闲天，他说我看见他了，见面之后没说两句话，这对方就没别的了，我这衬衣2万，我这手表30万，你看我这鞋了吗8万，把这哥们气坏了，我也没问你，我用你告诉我啊。说完之后呢，大伙儿都乐了。这个心态其实大伙儿都了解，这就是炫富啊。因为像刚才咱们说的炫富的这种，其实大伙儿都知道，也没有演出，也没有正事儿干，一天到晚的这就剩炫富了，这说明心灵的空虚。其实呢，炫富这个玩意儿，你只要是合法的劳动所得，显摆显摆也可以，是吧？也不丢人。但是如果炫富炫的没文化，那就丢人了。那你有人炫富，我镶了一口大金牙，这个玩意儿这就没意思了。那马才没事亮牙口呢，是不是啊？炫富可以，但是要含蓄，有点文化啊。这个我记得那会儿我们听老先生聊天，想当年唱大鼓的一些个老前辈，过去管这个唱大鼓的女演员叫大鼓妞，经常的有观众去捧大鼓妞，那个观众就有意思。个别的观众啊，为了炫富，他那个炫富呢都是观众，他不是给观众看，他是为给台上女演员看，让这个女演员看看，你看我多有钱，我来捧你啊！我要如何如何。冬天这个热心观众坐在台下，一定要坐在第一排正对着女演员的地方啊，往这一坐，屋里多热呀！他这件大衣不能脱啊，一翘着2郎腿，俩腿这么一压，然后就把这个大衣啊，这里边这面儿得撩出来，反着放在腿上，让你看看我这大衣这里边是狐狸腿的啊。然后这2只手呢要岔开了摆在这儿，为什么呢？因为这2个手啊都戴满了戒指了，然后呢还得呲着牙乐，让你看看我嘴里的大金牙。就这份德行啊，坐了台下天天撕了撕不乐，炸叉了2手，翘着腿，谁看见谁膈应。所以这个炫富就很讨厌了。现在来说啊，这个社交网络极度发达的年代，网上有些人经常会搞一些个匪夷所思的炫富行为。我记得去年就挺好玩，网上有一个活动叫炫富摔啊，啪人就摔那儿了，然后这个掉一地的奢侈品，当然了这是摆拍的啊，要是真摔恐怕就流行不起来了啊。这也是个乐点，也不知大伙怎么个没法啊。那么现代人这个炫富其实要说起来还是比较简单，那个古代这有文化的人呐，其实也是要炫富，但是那个炫富比较低调啊。那举个例子啊，你看咱们今儿说第一个低调炫富的是什么呢？就是大门。这个大门炫富这个事儿啊，好像就跟镶金牙的道理是一样的。这玩意儿不低调啊，而且有人觉得是不是挺 low 啊？这个其实可以理解。我们家有钱，我要修一个阔气点的大门，让所有经过我们家门口的人都看到，知道我家有钱。因为大门这个东西隔着几趟街都能看见，想低调炫富这太难了。大门是冲着外头的，你也不能说就我豪横吧，就镶上金砖，你镶上金砖这一夜的功夫，院墙都让人偷没了。而且在古代是有礼制，什么人吃什么东西，用什么，
都是有严格的规定，不能因为你有钱你就怎样，这不行啊。最好的东西只能是皇上用，你用了呢，这叫僭越。我记着这词啊，僭越，杀你的全家啊。有的人一说大门炫富，马上就想起这个故宫来了。知道啊，午门那大门啊，多少个门丁怎样怎样的啊，意思是没错。可午门那是皇上家的大门呢，人那玩意儿不叫炫富。普天之下莫非王土，率土之滨莫非王臣，天下都是人家的，人还炫什么富，是吧？但是因为有礼制啊，严格的规定。你看北京那些四合院啊，你一看大门你就知道这家人呢什么情况。这个不是瞎猜啊，这是有门道。那个所谓的门当户对，各位这个话您都了解，门当户对啊。门当是什么呀？就是大门口左右两侧那俩石鼓。你一看这个石鼓啊是圆的，那这家就是文官啊。你看旁边这家呢，那个石鼓是方的，你要躲他远点。怎么呢？那说明他们家是武将，你不要去闹事儿，容易被打死。这家的石鼓啊很特别，圆的呢没有花纹。这家适合干嘛呢？这家适合做这个倒插门的女婿，因为这种没有花纹的石鼓说明这家人呢有钱。因为在石鼓上要刻上什么狮子、麒麟、貔貅什么的，一般来说都是当官的啊，政府的公务员，一般人不让刻。而且有钱人家为了显得自己跟普通人不一样，他也在这个门口啊立石鼓，可不准刻花纹啊，所以就有那种什么都没有的石鼓。有人说我偷偷摸摸刻行不行？不行啊，咱们说了嘛，这叫僭越，杀全家呀，对吧？僭越不是说我用了皇上的东西就不行，而是你用了超过你这个阶级的东西就不行啊。所以你可以门口石鼓，你跟刻个米老鼠啊，刻个什么麻辣凉皮儿，估计就没人搭理你了。这叫门当。那么户对是什么呢？门当户对嘛，户对啊，就是这个怎么解释？就是头牌下方的那个圆柱。因为咱们这儿不是视频节目啊，这个户对这个玩意儿，我还是很难用语言跟您描述吧。简单的讲，您到那个中国的古建筑里边看大门，在上门框到屋檐中间的那个区域里边，你就能经常看到几根突出的圆柱体或者是六边体，你也不知道干嘛用的，那就对了，这叫户对。最开始这个户对呀，只有是当官的才能用，后来发现说你有了门当之后没有户对呀，大门不好看，这个限制就慢慢的不严格了，于是门当户对就成了古代有钱人家的标配。门当越大，户对越多，说明这家人有钱。这个东西放在今天其实也是一样。您在这个你看公寓楼里边，你见过门当户对吗？对吧？你像在北京有门当户对的，要么就是四合院，要么就是大别墅。你真是北京城现在来四合院，你揣着1个亿你都未必买得着。那么这个低调炫富的第二样是什么呢？各位记着啊，折扇，扇子啊。但您说那蒲扇不行啊，您这来大包胶印跟那呼嚓呼嚓那不管用。关于扇子，咱们中国古代有很多的故事。你看诸葛亮羽扇的观金，羽扇观金，孙悟空跟铁扇公主借芭蕉扇，当然这都不是折扇，这两样就是古代很多故事和人物都会涉及到扇子。折扇的也有啊，你像这欧阳克是吧？武器就是折扇，咱那小说啊。相声里边有一个非常著名的画扇面，我也说过这个啊，美女改张飞，张飞改风景画，没铺的早晨，最后干脆黑扇面，如何如何。这就反映了折扇在中国文化当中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这个关于一个折扇呢
就有很多事情可以值得说。我给您念叨一个小故事，您就知道古人怎么用折扇低调炫耀。提一个人吧，千古名臣曾国藩。曾国藩这个为官之道里边最让人称的一件事是什么呢？就是大公无私。其实好理解，身为满清的汉臣，做到位极人臣，权倾朝野，得多少人盯着你啊，对吧？你慢说这曾国藩了，你在说相声堆里有点样，挣点钱了，还够1万人恨你呢。所以曾国藩是非常清楚这个官场里边的利害关系，所以呢他一直就保持着这个清廉公正的作风，并且要求家里人亲戚朋友们千万不可以徇私枉法，毁坏了名誉。因为这个东西很可怕，一点点的闪失都可能万劫不复。一般来说，像曾国藩这种铁面无私的呢，都会给人这个很冷血无情这个印象，是吧？但是曾国藩没有，你这玩意儿你不得不服，就说他的智商情商那个水平已经高的令人发指了。曾国藩小的时候啊，在老家呢认过一个干爹，他这个干爹啊是个老农啊，农民伯伯。有人纳闷了，怎么曾国藩小时候认干爹不找个有钱有势的呢，是吧？你看我们说相声的那个一认干爹都是得是大腕儿，得能带着我挣钱，得能带着我有演出，我才认你当干爹呢啊。所以说这一说就没有办法考证，因为历史资料上也没记载说曾国藩小的时候为什么就认这个农民大爷当干爸爸。中国有些地方孩子生下来一算命里反正缺点什么呀，短点什么呢，一般就找一干爹吧，反正就是补一补八字。认老农这个最少还是人呢，他有些个地方那是找块石头找棵树都能认干爹啊，就是图个吉利保个平安。所以这个呢咱不纠结了啊，不重要，咱就说这个事儿。曾国藩这个干爹啊，为人是忠厚老实，一辈子也没有什么作为，但是对曾国藩真的好，他确实是有这个父子之情抚慰之亲。但是呢这个时间久了呢就失去联系了，一直到曾国藩已经做了两江总督了，干爹有事来了，这干爹出事了，家里头干爹家里边的祖坟呢，因为这个风水好，让当地的一个恶霸就给霸占了。这种事情在中国农村这是天大的事儿。于是呢一纸诉状就把这恶霸告到官府。他这个干爹就到那儿，县官一瞧，这就是一个资深的农民呐，就是会种地，那个恶霸已经买通了县官了，对吧？所以说这祖坟没要回来，还让人家给打了一顿啊！古代人呐，把祖坟看得比命还重。这干爹岁数也不小了，那意思就完了，祖坟都丢了，官司也输了，在公堂之上县官也打了我了，万念俱灰，我不活着了。这时候有个邻居就提醒他说，你别这样，你不是有一干儿子吗？当大官的，你找他去，让他帮你讨回公道。老头想起来了，对呀，我还有这么一干儿子呢，两江总督啊。两江总督是什么官呢？这个是清朝9位最高级的封疆大臣之一，他总管江苏、安徽、江西3省，再加上上海的这个军民政务正2品，要是再加上兵部尚书或者是督察院右都御史，就是从1品，相当于3个省长、1个上海市长，还有南京军区司令，就这么些个官加起来这么大一个官，咱们也不用多解释。简而言之吧，当时曾国藩权力大极了。这天呢，曾国藩上班吧，门口这个老干爹就来了，喊着自己的乳名宽一。
这个我给你解释，宽就是宽窄的宽，衣呢1、2、3、4的衣，不是衣服的衣。要衣服的衣，这一喊宽衣，那就是让你脱裤子。宽衣，这当时哎呦，没想到这多年没见的老干爹，赶紧就迎上去了。哎呀，好吃好喝好招待，吃饱了喝足了，得干点正事啊。说这个您有事吧？干爹把这事一说啊，曾国藩有点为难。为什么呢？按说起来哈，干爹这个事儿合情合理，还受了冤枉。要对于一般人来说，直接来个条甭宽啊，有这么2指宽1寸大的一个小条，给县官送去，县官就得死去。但是对曾国藩来说不能这么办。咱们说了，首先他是大公无私自居，这个东西你真要是这么干的话，你哪个御史啊或者言官呢跟皇上那参一本以权谋私，那吃不了兜着走，不理他也不行。虽然说就是一个干爹吧，那也是有关孝道啊。孝道在那个时候是一个巨大的道德考核标准。那怎么办呢？曾国藩多聪明，人精啊，能办。这天呢，曾国藩请客，邀请两江之地这些个大官都来吃饭来，很郑重的把干爹介绍给大伙儿，这就是我的亲爸爸一样，一把鼻涕一把泪，说老头对我的恩情。大伙儿一看，那还能说什么呀，是吧？赶紧拍马屁呗！哎呀，曾大人这个孝心难得呀。然后顺便的呢，也恭维干爹几句。等宴席接近尾声了，曾国藩拿出一把扇子来，这是我送给干爹的礼物，各位签名留念。现场大小官员接过来一看曾国藩已经写好了，如南曾国藩敬献落款，而且盖好了专用的章，其他的字都空着。如南曾国藩敬献，就是干儿子曾国藩敬献，大伙儿写吧。那都签完之后都把章盖上，表示对干爹的敬意。后边的事就简单了，农民伯伯拿着这把扇子，两江总督底下几十个大官集体签名的扇子，拿这个上公堂找县官，那县官得趴着说话，没有跪着的资格，是吧？那也肯定是立刻把这坟地返还，还打了一顿恶骂。这就看出来这个折扇啊特殊的作用啊。乍一看就是扇子，可签上曾国藩的落款，那就是尚方宝剑。这就是折扇的妙处，含蓄暧昧又不失霸气。这个故事讲的是炫权力、炫人脉，它跟炫富其实是一样的啊。这个折扇这个东西啊，它有实用性，而且便于携带，自然而然的就成了这个风流名士表现身份的东西，炫富的必备佳品。一把扇多贵呢？怎么这么说呢？这玩意儿要真贵起来，可能北京值一套房啊！有人说那纯金的跟纯金的有什么关系？前2年我记得这个苏富比那春拍会上有一香妃竹的啊，扇面是傅抱石书画，那折扇卖了500多万，500多万，你这北京你别说太热闹了，好地儿，反正买个70、80平米的房子也是可以的。还有这个镇纸，镇纸这个东西啊，有纸的、纸镇啊、文镇啊、书镇啊，反正各种名有很多啊，就是书房里边压纸的东西。其实镇纸的功能特别简单，那有人说你弄块砖行不行？也行啊，也能压，但是很不好看啊。中国古代呢，这个镇纸啊，让大伙儿玩出花样来了啊。一个就是上面刻了什么龙啊、狮子、虎什么的，搁在案头，有人就说了，还镇宅辟邪。还有一个呢，就是跟炫富有关系了啊。您看这个镇纸问世到现在1500多年，你宋代的时候，您看这《水浒传》不就写吗？端王到王都尉家赴宴，看见他书案上有一对羊脂玉做成的镇纸狮子，端王拿起来，哎呀，看了看，哦 ，very good, very nice 啊，就夸好。端王是谁呀？
就是后来那个宋徽宗赵佶啊，对吧？他一看这太好了，王都尉多聪明，给送走，给送家去。谁送了呢？高俅啊。高俅送了家，一瞧，好家伙，端王正踢球呢啊！他过来接过球，来个倒踢紫金冠，端王就爱上他了，没事老让他踢球。这后来端王当了皇帝，就是宋徽宗赵佶啊。高俅呢，那不也是就成功了吗？有人说这个炫富级的镇纸值多少钱？值多少钱？15年香港佳士得拍卖有一对明代龙纹的环形纸镇，成交价是220万港币。那中国这个有人说，那么最低调炫富的最高境界是什么呢？各位，熏香啊！熏香，这熏香拿沉香来说吧，入门级的100多一克，往上5000多一克，1万多一克，往上高有的是，对不对？要你上谁家去，谁要主人说，你看我烧的是1万块钱一克的沉香，你得说他是这个炫富。您看这个书里边记载，隋炀帝杨广那个在位的时候，每年大年30，在这个宫殿的这个天井搭几十个火山，每一座火山都是几车沉香啊，跟这堆聚而成啊。一个晚上烧沉香烧200余升，什么意思？就是他一晚上要烧200多马车的沉香。我的天哪，他不能烧100块钱一克的吧？你家就算5000块钱一克那种，200多辆马车，一车就算200斤，这一晚上他光沉香得烧1000多个亿。我的天爷呀啊！这还是他的一个这个缩写啊。总的来说吧，它这个不是香味儿，它烧的这都是钱味儿。中国过去2000多年里，大多数时候都是世界上最富的国家，但人们管咱们叫文明古国，没人管咱们叫土豪古国。什么叫文明？文明就是炫富我都得有文化、有修养、有格调才行，就这么含蓄，就这么温润，就这么让人醍醐灌顶。